开始了。这连着下个3天连阴雨了哈，俺3天都没吃饭了。这小队我嘞，名声嘞。上没说我是谁是不？没说我是谁啊？你没见过我是不是？头一次见面啊，对不起啊。我是我逮着怕媳妇。哎呀，这咱闲话也不说了。看看俺这今天能不能咱要点小饭吃啊？有行行火的嘛？给俺晚饭吃，我3天都没吃饭了。这要的呗，还需要的嘞，俺要叫出来啊！俺就要个饭的，哪个都有幸福的人，积德的人，是不是？我叫点料啊！哟，出来吧！不怕下凉，就怕冰冷。我叫王三阳。这几天龙天作对，连雨再下3天，我都没开枪要饭了。就考虑这个名声。我说这个天也不咋样，开枪看看人能不能不能，看下去的好，出汗都是路，两步黑路，在我走。
我有你那条裤